帅哥，帅哥，干嘛呀，美女？你也是来划船的吗？我不划船，我拿个船桨干嘛呀？那咱俩划一个船吧，划那个。我跟你划一个船，我不认识你，我干嘛跟你划一个船啊？真的是。我一个人要划得动，我叫你干啥？你朋友呢？他放我鸽子了，他没来。唉，那也不太好吧？我自己划好了。一点男人生。哎，美女，说啥呢？我跟你划也可以啊，但是我一会儿去那里跳水，除非你跟我一起，因为我胆儿比较小。那咱俩先划船再说。行，那走吧，谁划谁啊？走。美女，划快一点嘛你啊！那你倒是划呀，我一个人怎么划得动？我这不是给你拍美美的照片吗？你吃饭似的，真的是，快点，加油，加油！对了，怎么称呼你啊？一直没问你啊。我姓一，叫小一好了。小一是吧？啊，我姓王，那你叫我小王好了。那